那天啊，有一个家长问我说：“您知道没有这么一句话啊，说这个咳嗽吃鸡，神仙难医。”哎呀，我说这个我们家儿子怎么就一直咳嗽2礼拜都不好呢？他就爱吃这个鸡腿儿，我还3天2头的给他炖点这个鸡腿吃。你说我这不是给孩子找病呢吗？到底是不是这么回事儿啊？我之前还真听说过这个说法。咳嗽吃鸡，神仙难医。其实呢，说到底啊，它真的没有什么理论根据，真是因人而异。这句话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呢？比如说啊，是有咳嗽、感冒的症状以后呢，如果你在吃这些很油腻的吃一些很油腻的蛋白质含量太高的东西的话呢，它确实是不利于这个疾病的恢复。这个时候我们肠道呢，应该是让它休息一下，吃一点清淡的东西，避免呢延长这个病程。我理解道理是在这儿，那么绝对不能一概而论，就是说你吃了点这个鸡是连碰都不能碰，你一旦吃了的话，它肯定是咳嗽起来没完没了的，这个就不能这么说了。反倒是呢，这个在我查到一些比较有力的证据，就是说，如果这个人在感冒咳嗽的时候，你可以熬点鸡汤啊，然后别喝太油的，熬点鸡汤啊，然后呢，喝完了以后呢，会出汗，会舒服一点。所以鸡肉呢，作为一种不错的这个优质蛋白质，在人体生病的时候我们可以作为一个优质蛋白质来源的补充是没问题的。可是千万不要这个大量的摄入，不光是不能大量的摄入这种比较油腻的这个比较很厚的带鸡皮的这个鸡肉，同样呢，比如说一些高热量的、高油脂的其他的肉类一些其他的食物的话，我们同样也是不能这么大量摄入的。所以呢，说这咳嗽吃鸡，神仙难医。其实如果你咳嗽的时候这个毫无忌口的乱吃，那么确实神仙的确难医。